猪妈今天做的肉夹馍，这个我是买现成的，这个肉夹馍千层派。这个就大火一直给它没有中火，不能大火。你真的火很小。以前那不是去上海吗？对，吃到这个肉夹馍吗？没有，就吃那个烤麸啊，它的口味是甜的嘛，它台南的比较甜，哎，真的要平底锅，它的热才均匀。对才会均匀。有烤箱用烤箱烤也可以，封起来的。平底锅拿出来，铁砂掌啊，这个是什是么？控肉，就把这种大家把它剁碎。剁碎进去好赞。控肉怎么煮？之前我有教哈，你可以去看我另外一个影片。洋葱碎嘞，啊完蛋嘞，你这有拿倒过去，哈，太好笑了。洋葱碎没有的话，我们就直接加香菜了。他喜欢吃多一点，就多加一点。再给你试吃吧。直接给我试试，是不是？哇！看够。我试一个。里面可以加那个，然后青椒啊、黄椒都可以加在里面。你们还有加什么哈？可以在底下留言告诉我。花心猪，餐桌上的好伙伴，欢迎加入社群跟我们互动哦。